女孩坐公交时，小伙偷偷拿出手机，伸到裙底，打开了录像机，半小时后才收回去。可这还不满足，随后拍了下女孩，站起身，把座位让给了她。小伙见没人注意，把手机对准女孩胸口，拍了张照片，随后站到一边。突然女孩离开座位说，我马上要到站了，你也到站了吧。小伙却说，我还没到。女孩说，我知道你偷拍了我的照片，如果你想要更劲爆的照片，就跟我走。随后车门打开，就下车了。小伙见状也紧随其后，跟在女人屁股后面。可刚到家，女孩就一把将她推到床上，小伙非常兴奋。这时女孩说先去洗个澡，可她得意了没多久，大壮拿着相机走了进来，随后对准小伙让她脱掉衣服。小伙非常害怕，问她在干什么。大壮说，你不是喜欢拍裸照吗？赶紧脱衣服。尽管她不断道歉，可大壮就是不听。小伙没有办法，拉开窗帘，竟然从窗户里跳了下去，一瘸一拐逃走了。大壮回头一看，发现小伙的手机竟然落在了床上。第二天一家人准备吃饭时，突然门铃响了。小伙打开门一看，没想到是大壮，他想关门却晚了一步，见妈妈走了过来。大壮亮出了警官证，小伙非常沮丧。大壮却说，你儿子丢的手机找到了，妈妈为了感谢他，邀请他一起共进早餐。见老两口这么恩爱，大壮没有说出实情。小伙趁父母不注意，问大壮想要干什么，他则在手机上打了一段话。What?他简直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，找了个借口溜了出去。大壮堵住他问，什么时候给我照片？小伙说，你为什么要我妈妈的照片？那你为什么偷拍我女儿？这是以眼还眼。小伙说，我不能这样做，她是我的妈妈，可你对我女儿做了同样的事，如果你不给我照片，我就把你偷拍女孩裙底的事告诉他们。小伙没有办法，吃饭时一直心不在焉，一不留神勺子掉到了地上，他急忙去捡。大壮掀开桌布一看，小伙拿起了手机。正在这时 ，Happy birthday, mom！ 他这才没拍成，随后从桌子下面钻了出来。吃饭时，小伙内心经过激烈的挣扎，站起来说：“我要告诉大家一件事情。昨天在一辆公交车上，有个非常漂亮、性感的女孩。”大壮急忙接过话题说：“那是我女儿，有人在车上偷拍我女儿的私密照。”你的儿子？小伙万念俱灰时，突然听到他抓住了那人，并且给那人上了一课。他是拯救我女儿的英雄。妈妈非常激动，全家举杯相庆。随后大壮告辞了，小伙说要送一下。来到外面后，他问大壮为什么放他一马。因为你真心的忏悔比你做的错事更重要，并且你的家庭非常幸福，我相信从此之后他再也不敢偷拍了。小偷正在欣赏内裤，不料女主人走了进来，见屋里有人，她假装什么都看不见，顺着墙壁在屋里摸索起来。男人刚要拔枪，却被同伴制止了，说他只是瞎子，根本看不到我们。随后小美就坐到床上，男人伸手在眼前晃了晃，发现她连眼皮都没眨。其中一人见状，摘掉了头套，守在小美前不停地晃悠，她还是一点反应都没有，这才放下戒心，把金银首饰都放到了包里。突然小美拿起手机按下了911。I wanna order pizza. 对，就是要披萨，并且要两个。Please hurry up, I'm very hungry. 可偷了这么多，他们还不满足，又打起了保险柜的主意。不过怎么都打不开，原来保险柜需要手机扫码。小美听到这儿，刚要拿手机，却被小偷抢先一步。她很生气，却无可奈何。不料手机锁屏了，需要人脸识别。男人刚把手机伸过来，没想到小美提前一步敷上了面膜，这可怎么办？同伴灵机一动，对着相册一照，轻松解锁，接着用手机扫了下二维码，就打开了保险柜。我了个乖乖，没想到里面竟然有这么多钱。他们把钱拿出来，塞了满满一大包。小美则非常心疼，心想不能便宜了他们。突然她站起身，解开了浴巾，两人瞬间傻了眼。 Shower time。 随后走了出去，小伙顿时精虫上脑，想过去一饱眼福。他悄悄打开卫生间的门，透过浴帘缝隙定睛一看，里面竟然什么都没有。这时小美突然出现，把沐浴露挤到男人眼睛上，接着用电线把手捆了起来。而另一人看手机时，发现小美根本不是瞎子，顿时觉得有问题，于是来到卫生间门口。可进去一看，发现同伴躺在地上，刚要看个究竟，小美则趁机跑了出去，将门反锁后，这才长舒一口气。如果你遇到这种情况，会怎么做呢？
男孩扔出棒球，砸死了一只苍蝇，撞破手套，弄开铁丝网，穿过墙壁，撞断拖把，还将老师的咖啡弄洒了，顿时响起一片掌声。只因他把护腕强度调到了最高级，考试时几个同学交流了下眼神，黑妹就悄悄拿起试卷放到了桌子下面，随后塞进时光圈里，而长发妹早就等候多时了，一把接过试卷，飞快答起题来。这样的作弊方法真是无解，他们之所以这样厉害还得从头说起。这天几个同学来家里玩，小帅无意中碰了下摆球，没想到身后的柜子打开，竟然露出个秘密基地，随后伸出个密码锁，输入小帅生日后，门就自动打开了。他们手牵手按下绿色按钮，电梯急速下坠，下降了800公里才停了下来。抬头望去，在基地中间有颗能量球，难道老爸是地球守护者？他们在触摸板上一顿瞎点，能量球射出几道激光，竟然打印出一套铠甲，桌子上还有其他几样东西，孩子们每人拿了一个。胖哥拿的是魔杖，能释放出强大的电磁波，可以吸引任何金属制品。小帅戴上护腕，手上就有使不完的力气，正当他得意时，突然射出一道激光，正好打中了黑妹。不过他一点事儿都没有，原来他穿上了战衣，长发妹选择的是喷射背包，可以在空中自由飞翔。突然他们一声大叫，小胖的头竟然不见了，可他却非常兴奋，还跳起了广场舞，而头则出现在另一边。原来他的武器是时光圈，头可以在两个门里任意穿梭，这也太酷了。这么多高科技产品，你最想要哪一个呢？把炸药绑到大树上，然后举起 AK 瞄准目标，扣下扳机，就发生了爆炸。可万万没想到，树上的一颗子弹竟然飞了出来，正好射中男人心脏。趁着还有意识，他掏出手机拨通了求救电话。救援人员赶到后，看到炸断的大树，陷入了回忆中。原来一年前，男人的妻子就是在这棵树上吊死的。消防员割断绳子，把女人放到担架上，然后开始按压胸部进行紧急抢救，而男人则冷冷地站在旁边，还说为什么要抢救。这时发现女人身上有勒痕，经过调查得知，女人经常被家暴，在一次施暴时，她忍无可忍，举起了手枪。男人认为她不敢开，刚要冲过去，枪就响了，可惜没有打中，树上则多了颗子弹。他急忙夺过枪，上去就是一巴掌，还说你想离开我，应该朝自己开枪，而不是我。随后转身就走，女人受不了屈辱，这才上吊自杀了。可一年后，当初中弹的大树竟然枯死了，连专家都表示无能为力，于是在上面绑满炸弹，还看了眼之前的子弹，随后举起 AK 扣下了扳机，不料子弹飞了出来，不偏不倚，正好射中心脏。等救援人员赶到后，他已经没了呼吸。真是天道好轮回，苍天饶过谁，所以不要做坏事。妻子明明已经去世了，可第二天他竟然又在厨房刷起了碗，这可把大壮吓坏了，难道是幻觉？他转过头来发现妻子还在那儿，可女儿却说厨房里根本没有人，还让老爸冷静点儿。他不死心，问搬运工那是不是有人在晾衣服，见对方没反应就知道人家看不见。晚上10点多，男人吃饭时见妻子在桌子前发呆，还端起了饭菜，大壮急忙跟了过去，说你休息会儿，结果扑了个空。可即便是闹鬼，他也不害怕，原来妻子在等他回家。晚上睡觉时一翻身，见妻子就在对面，他拿起枕头去客厅睡了。为了确认自己是否出现了幻觉，他特意请来了专家，可专家什么也看不见，他说这是患者生前的记忆，在特定时空下跟他意识共鸣的人才能看见，就跟放录像带一样，听到不是闹鬼。大壮这才放下心来，然后跟妻子的记忆一起生活。这天妻子突然拿起包竟然出门了，大壮急忙追了上去，来到一家精神病医院，原来这天妻子被确诊患了老年痴呆，他急忙给丈夫打了个电话，可大壮因为工作忙并没有接。这天大壮想洗衣服，可根本不会用洗衣机，正着急时妻子走了过来，把衣服放进去后按下了启动按钮，他这才知道怎样操作，然后跟妻子学起了包饺子。虽然包得很难看，
吃的却非常香，就算晾衣服这样的小事他都做不好，这才知道妻子也很不容易。这天妻子从盒里拿了100块钱，原来这是他的私房钱，随后拿起包包走出了家门。大壮怕被发现，还不停地躲来躲去，看到妻子走进一家餐馆，难道在跟别人约会？幸好全程就他一个人，节约下来的钱适当享受下，大壮也能理解。可回去时他竟然在小广场休息起来，这么多年大壮还不知道附近有这么个地方。突然妻子站起身跟远处的电车挥了挥手，原来这是他跟大壮结婚时的约定，电车经过家门口时要互相挥手示意，可大壮早就忘得一干二净。为了专心陪妻子，他辞去了工作，跟妻子一起挖野菜，一起生活。这天晚上突然发现妻子不见了，他急忙追了出去，终于在小广场发现了妻子。从此之后他的老年痴呆越来越厉害，甚至连回家的路都忘了。一天他拿着报纸竟然露出了笑容，大壮走过去一看，上面有只大猩猩。看到这大壮也笑了，因为30年前他就是当着猩猩的面跟妻子表白的。虽然妻子忘记了所有，可求婚的场景他一直记得。3年后来到妻子去世的这天，他正熨着衣服，突然想起了什么，径直走回屋里。大壮看到后想拔掉插座，可惜失败了，想拿起熨斗也没有成功。回到屋里发现妻子在看购物小票，大壮非常着急，可无论说什么妻子都听不见。突然一阵浓烟袭来，他不停地咳嗽，急忙走了出去，刚要开门又想起什么，急忙回到屋里，把盒子倒在地上，拿出一张照片，正是求婚时的那张。大壮非常吃惊，可无论怎么着急妻子就是听不见，甚至跪到地上求妻子也没用。正当他万念俱灰时，突然听到大壮惊讶地抬起头来，妻子正微笑地看着他，还伸出了手。大壮见状爬到跟前也伸出了手，两只手紧紧地握在一起，随后妻子就化成点点星光消失不见了。所以趁着现在还有时间，要对另一半好一些。